就是 IPO 呢，就是第一次将股份向公众发售，是吧？这就是 IPO， 特别简单，对吧？英文就是 Initial Public Offering， 啊。那么 IPO 的有什么好处呢？对吧？那么首先，企业可以获得一个稳定长期的融资渠道啊，它的是资本嘛，资本你入了股以后是不能够退股的，你要退出的话，只能从二级市场的这个交易转让中退出，啊，它不像银行的债务融资，它是有期限的，它没有到期日，对吧？所以它是可以获得持续稳定的、长期的一些资本。更重要的是，它获得一个资本的平台，方便它兼并收购。对吧？我们讲有纵向收购，有横向收购，对吧？啊，那么更企业支持更多的应该是纵向机构，就是在它专业领域里面做纵向一体化、做深，对吧？那么因为有行业的比较，就按照行规，它就会建立有效的股权激励机制，啊，而其他公司都有，都是做一个行业的，那么它的薪酬也会接近市场化，对吧？那他对团队的激励会更加的有效，同时你获得了一项资本，那就等于说在你发了股票获得股本，就等于说在你所有者权益里面股本金增加了，对吧？股本金增加了，对应的在财务报表里面对应资产，那你就增加了现金，对吧？那这样的你的资产负债表的余额，就是左方和右方的余额都扩大了，对吧？但同时的话呢，你的负债如果不变的话，你的总额扩大了，资产总额扩大了，然后你的负债总负债除以总资产就会下降，有利于你改善你的这个财务结构嘛，啊，降低你的资产负债率，对吧？这是一个又是一个好处，对吧？那么同时还可以健全你的法人治理结构，啊，那么它就是上市公司法人治理结构就是一种。其实就是法人治理结构体现在公司上，就是三权分立嘛，对吧？那你是股东大会、董事会、管理层啊，每个层是分权制衡的嘛，对吧？董事会对股东大会负责嘛，对吧？管理层对董事会负责嘛，那么就是股东大会就有点像国会，对吧？那董事会就有点像这个总统带领，一般是吧，在中国来看就像常委，对吧？那管理层就是各个部门，对吧？那他这些架构它实际上有政治的影子，对吧？其实这个实现啊，企业的法人治理实际上是经济民主化嘛，对不对？它是经济的民主化嘛，对吧？所以就说这个我们跟外国的不一样的话，就是别人是政治市场也是开放的竞争，经济市场也是开放竞争，我们是经济市场开放竞争，政治市场是垄断，对不对？所以就是被称作有限准入社会嘛。那么像美国等29个国家叫开放准入社会，它两个体系都是竞争性，对吧？那么谁更好呢？现在还没看出来嘛，对吧？没准东风压倒西风呢，对不对？现在咱们也不知道啊，到了结果出来才知道，是吧？我就没有这个水准和能力去预判了，对吧？就没准我们这种结构是吧，更有利呢？谁知道呢？对不对？反正就是会不一样，对吧？会不一样。但是你要看到这个上市公司的这个法人治理结构，你就应该能想象得到它是一种，就是公司权力的制衡，对不对？比如说你像这个。财务总监的和董事会秘书都是由董事会提名的，而不是你总裁提名的。就是这两个人要对董事会负责。总经理你要想花钱的话，这财务总监可以，如果不合理的话，他直接可以报到董事会，对吧？但是他一般不要这样做，他这样做的话，总经理跟他关系就会很矛盾，对吧？但是如果他忍受不了，或者也存在严重违规，他可以挑战你。董事会授权他有这个权利直接向董事会汇报异常情况，对吧？他就是一种整个安排里面就是一种权力的制衡，没有人拥有绝对的权力，都在被这种
监督和监视当中，对吧？那你就会啊，就是做你授权的部分，对不对？不能去突破你未被授权的部分，对吧？你要突破授权，有的事项啊，比如说我给你总经理投资决策2亿，超过2亿报董事会，董事会的决策权5亿，超过5亿报股东大会，对吧？就他都给你，他都能把你的权利限定在一定范围。那么这些就由公司的章程来决定，所以公司的章程就是就像一个国家的宪法一样，它是约束管理层、约束董事会成员、约束管理人员，还有章程，对吧？啊，权力怎么分配？责任和义务怎么样？对吧？说大家理解它，所以它实际上是一个微型的小国，一个上市公司可以看成一个微型的小王国嘛，对吧？谁在治理这个王国？他们的权力怎么匹配？那么就是经济上是民主化的，啊，它可以给你，啊，它是相互制衡的。但是相互制衡的上市公司也会产生一些问题，那么它决策流程很长，有的事情做不了，有的事情没法公告，对不对？就是健全的法人治理机构，它跟效率是一定会存在矛盾的。但是如果你为了效率的话，可能容易做出错误的决策，对不对？就是你如果是有效率的决策，一个人说了算，那肯定很有效率啊，对吧？但是如果你说错了呢，那你要变化也很有效率啊，对吧？好能好得很快，要死的话也很快，对吧？那我们就说你要制衡一下，对吧？别死得那么快，对吧？那好呢，我们好慢一点也没关系，对吧？但别死得那么快，就是你就比较这个制度，对吧？那么未来我们投行主要的就是要填写这份东西，叫招股说明书嘛，对不对？你要招股了，到时候你要跟人家讲讲你是谁啊，你有什么样的资产，什么样的商业模式盈利，未来的发展前景怎么样，对吧？那你就要讲这个东西，就由投行来编写，对吧？那你要经过证监会批准，就有法律效力。它通常登在三大证券报嘛，中国证券报、证券时报、上海证券报，就指定的媒体，对不对？网站公布。那么它等于说，对于只要你认购股份，你看到这个招股说明书，是等于是一种公告性的。因为不可预知有多少股人要认购，但肯定是200人以上，但是200到2万呢，还是200到30万呢？不知道，所以我就公告。只要你看过这个公告，啊，你点击认购，那就 OK 了，对吧？啊，其实好多人都不看呢，对吧？但是我已经给你看了，你是有权利看。啊，但是你不看是你的事，对吧？那就是我就视同你看了。所以我们看到招股说明书里面它有这个11项的内容，一个是重大的事项提示，第二个是示意，第三个是概览，第四个风险因素，第五个发行人基本情况，第六个业务与技术，第七个要同业竞争与关联交易，第八个董事监事高管人员董监高与公司治理，第九个财务会计信息和管理层分析，第十个募集资金的运用，第十一个其他重要事项，啊，11个方面，这是你们这个以后工作的一个标准的范本，啊，所有的公司都是这样的，所以有的人就偷懒嘛，对吧？比如说招商地产，招商蛇口上市，他就用万科的，要用替代，对吧？有的替代不干净，证监会看了就生气，对吧？都是地产企业，大家拿他的版本一样的嘛，往里就是填空，固定的法律字眼，然后再填空，对吧？那么这个当然就是这些与时俱进的。就是这些法律招股说明书也会像那个会计准则一样，那会计准则，对不对？最开始的时候，搞才6条，搞到现在154条，你再往下学的话，越来越多，再过10年可能就是190条，对吧？所以你们现在学还可以，对吧？
你再往，它总会越来越多规则，对吧？那最开始的人学会计学才学六条，对吧？那一样的嘛，招股说明书的这个证监会又做了好多什么十四号文、551号文，做了好多这种意见，对吧？每个主席都做一点，那么他就会增加一部分内务控制的核查、财务信息与非财务信息的核查、盈利增长和非财务信息核查、关联方和关联交易核查、收入和毛利核查、客户和供应商核查，对不对？它会增加内容，所谓的这个啊，道高一尺，魔高一丈，是吧？你有监管，它有对策，但是它有对策以后，你又再监管，对吧？它这种是互动的。